我仿佛记得我第一次双手满捧着这些茉莉花，这些白的茉莉花的时候，我喜爱那日光，那天空，那绿色的大地，我听见河水淙淙的流声在黑漆的午夜里传过来。秋天的夕阳在荒原上大路转角处迎我，如心腹揭起他的面纱迎接他的爱人。但我想起孩提时第一次捧在手里的白茉莉，心里充满着甜蜜的回忆。